这个窗户，你看我还刻意把它推出去一点。哦，你争取了这一段的空间就对了。对。哦，所以可以放植栽或者很顺手的胡椒罐什么的。对，或者是清洁用东西这样。就争取了这一段。哎，这样也可以偷哎，就小宅就是要到处都要计较一下。所以你说这几块都是你去找20几年前的相近的，这样整片省不少钱呢。对，你知道吗？如果剃掉还有垃圾车处理费用，为什么他家门都已经换了，还是一样漏水？以前就是因为已经有填满的问题，台湾就常常有地震嘛。那你比如说你水是不是会往缝隙钻？那你刚好是迎风面，那你就会慢慢的有里面的漏水。装修营救营，开箱营救营。Fanny， 我终于来到你的暗场。对，从来没开箱过你的暗场。对啊，好像搞得我现在有点神秘。然后这个暗场啊，我先让Fanny自我介绍一下，你都是做商业空间还是住家比较多？住家最多。你的专攻都是老屋翻新还是新成屋？我们是老屋翻新比较多。老屋翻新这个很考验功力哦。对，所以我在现场的频率其实还算蛮高的那一种。因为老屋翻新有重新整顿水电泥作，对，这个很烧钱，却都看不到你家有装潢的一些内容。可是，一旦发生问题，就跟安全有关。是，没错。对，所以这个很专业。这一集一定要看到完，干货满满。这个暗场，室内几坪？大概几年的房子？大概差不多24、25坪左右这样子，然后20几年的房子，90的10到90的这样子。90年，民国90年的始造，所以也算老屋、中古屋了哈。我们看它怎么样把它焕然一新，从玄关开始。因为这一户是屋主是他已经退休了，所以他是往他以后的做一个发展，所以他希望说可以做到室内做到无障碍的使用，从入门就开始，对，这个无障碍就对了。你看我其实外面有一个斜坡啦，因为它等于是内外的高低差蛮大的一个落差，大概有到10几公分的落差。那我们利用一个斜坡的概念，我们的所有的室内的地板，你要做全室无障碍，室内的高层要算得非常的精准，因为只要有一点落差，你就没有办法。尤其是这样子，这个你看我一进来这边，它有一个客厅的大门，对，玻璃大门。好，它这里是完全平的耶。对，没错。所以那时候全平的，我们变成是所有的厂商，包含我们自己都要一直在重复的check，因为它从起步这边本来就原本要做到无障碍，所以这个计算的精准度要非常的高。所以从砖到轨道到室内的地板，对，你看异材质它们的厚度高度都不一样，所以这个都是要我们跟泥作跟铝门窗的厂商都要3个都 double check 没问题的时候，才来下这个最后的总高度这样。了解，这样子。然后你这边的玄关区这里啊，对，这一整区你就选了一个砖，对，这感觉不是一个长辈会用到的颜色。宝典，这其实也不是我选，这是我们屋主眼光很好，他选了一个就是复杂度很高，但是也很有趣的砖。那这个都是我们要先进来先排一遍，他喜欢。那就是定下，那不喜欢他可以就自由调配。我们设定的是一进来有好像好几个家的感觉这样子，然后这个另外一种看法就是它是一个箭头，就是请往里面走，然后很有趣的箭头，对，有点童趣的感觉这样子。我还有看到一个重点，如果在1楼的房子有一个。我不想让人家看到，可是我想看到外面的状况。你这个玻璃的材质，等一下，它是亚克力还是玻璃？玻璃，用的都是玻璃。你知道吗？1楼我家也是1楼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每次在思考这个，因为我们家是真的玻璃。我就每天我就是看说，我外面有没有人，会有那种紧张感。那你这个是怎么样处理？建议屋主使用这个跟屋主讨论了好久，他本来想要用传统的做法，但是我跟他讲说，我带了很多小 sample 给他去做穿透啊、看啊。那后来我们选用的是，大家猜看里面是什么玻，什么颜色？还有颜色？这不是轻玻去夹的吗？No， 我们是灰玻，上面是灰玻，因为它这边采光很好，所以它透过阳光的时候，它看起来会比较白皙。那外面我们选用的是有点造型的。玻璃透过阳光，它会有折射的效果。那在于反应的时候，外面的人看里面看得不清楚，所以你人硬要趴在上面看得到影子。那当然就太恐怖，屋主就看得到外面。那里面的人很清楚看得到外面的影子。重点是采光也比较好，然后旁边我们又多做了一个那个窗户，好让这个透气度也是比较好的。那大家也会想说，那个
这样会不会很危险啊？这样子我不会，因为其实现在船床很多也会有，比如说防爆玻然后或者是我们这边有安全扣，安全扣很多在用在高楼层，我们也可以这里可以打开，让它纱窗还可以透。对，但是我有安全扣一拉上之后，有心人他就打不开，就算我推到另外一边，他就只能这样，应该没有人收到可以从这边进来吧？现在还有这种安全的这个设施就对了。对，一楼也可以就是善用这一个小秘诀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进来客厅来看一下你客厅的改造。我们现在来到客厅的空间，我每次到人家客厅都很喜欢看那个天花板造型，因为天花板造型一旦确认之后，整个家质感就出来，然后地板再一铺，整个就是一个家的感觉了。那菲你这一次的天花板，你是因为这里有梁吗？有一只大梁，你整个把它包起来吗？我们中间有一个非常低的梁的，我希望说客厅呈现一个比较挑高，所以有点像高脚帽的概念。那我又不想要旁边直角太多，因为我们柜子很多都偏直角了，那也希望说它比较有点像圆满的概念，所以中间我们会做一些比较降板的动作，因为包梁，主要也是因为我们这一户有做厨师，所以你用这个弧形来削弱很多柜子的直角。对。我可以问一下，因为那个很多人电视主墙的绣面啊，都很喜欢用石材。对，这个是石材吗？算仿石材，因为它很自然吧？它是装饰板。对，它是装饰板，它就是仿石材的材料。其实这样可以省不少钱哦。对，效果却有做出来。对，然后因为现在我觉得蛮好，是以前都好亮亮面很亮，那因为现在有做那种像小光的感觉，就是看起来会比较再温润一点这样。了解，就看个人喜欢。对，看个人喜欢。了解。那我们还有一个重点，从客厅区它的动线规划直接就到厨房。对。然后我很想知道你的厨房规划是怎样，我们往厨房走。好。菲你到这个厨房区，这厨房整套都是新的，没错，都是新的，不是建商配的，因为这个整个家老屋翻新是全新的。我每次到厨房啊，都很想开始了，我的道具又出现，又要两东两西了。你知道第一个感觉，这个台面啊，根本就是为我而做的，比一般稍微高一点。对，因为现在的人普遍身高也都比较高一些，然后弯腰比较累嘛，就是腰酸背痛，所以我们会依照使用者最常使用的人的高度去计算他适合的高度，这样那都是要跟屋主在讨论过的。好，然后我身高165，你嘞？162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样最适合的高度，因为我觉得站起来就很舒服，你知道吗？咱来看这里，88。发对，88让你参考一下这个高度哈，因为这样子的洗手的高度啊，我不用弯，很明显。然后我就用小腹抵住这个位置，我这里腰就会挺，你就不会弯腰，你懂那个概念哈。然后这个案子，真的是太奢侈，洗碗还可以看户外的景。真的，虫鸣鸟叫嘛，然后冬天的时候好像这边有樱花的样子，我印象中，真的，对，就是这边景真的很好，所以那时候的设定是这个窗户，你看我还刻意把它推出去一点，我在这边可以再摆一些植物，我觉得你争取了这一段的空间就对了，对，所以可以放植栽或者很顺手的胡椒罐什么的，对，或者是清洁用东西这样，就争取了这一段。这样也可以偷就是小宅就是要到处都要计较一下。我还算蛮准，14公分，厉害，还可以偷一点点哈。对，还有这一招。对啊，就是外面一点，里面一点，其实你也放不了东西呀。那我刚刚一直站在这，机台是下洗碗机哦，不是呢，烘碗机，屋主不需要洗碗。他不喜欢，他就两个人居住啊，平常使用量没有那么大，甚至他习惯是烘碗的设备。还有优点是因为这边的 view 很好，我上面摆满了烘碗，那我不就把我的 view 都挡住了？有道理。所以这个其实大的盘子类或锅子类也可以。对，然后你的这个厨房还有哪边要特别介绍？蛮多五金，来哦，猜看哪几个柜子有五金？感觉这个角落一定要有一个。你来帮我们介绍一下，就是转角，很多人会做双开嘛，但因为我这边是水槽，我也做不了什么双开，因为我水槽就一定要这样开。
所以这个变成一个很零星的空间，所以我们就利用一些小怪物的概念，小怪物出现，对，然后就可以做很多的收纳，不然你人不肯爬进去拿东西呀，也不方便。要让东西出来找你，不要人去找东西。这小怪物是不是不便宜？我觉得算尚可啦，尚可，这个价钱它很划算，真的小怪物可以让小宅善用空间。就评估一下价位，把它用下去。对，以及还有呢，怎么样让空间可以充分利用？像你觉得我们2个身高算高吗？算高啊，算高。所以你觉得你上去如果拿东西，你需要爬吗？还是要用凳子吗？不要跟我讲这种，绝对不会用凳子，那真的就上面不会用了啦，永远不会去拿了啦。基本上这边一定会有个小怪物，但这个比较特殊，你看这好迷你，主要是因为我旁边呢有我的抽油烟机的管子要过，所以我们就会留一些给管子过的一个空间，所以我们就设定一个小空间，有一个下拉柜，就是你不用在那边什么垫椅子啊，或者拿不到啊之类的。这个一定要笔记起来，因为现在小宅哈，我们一定要常利用最上方的空间，不然你千万不要想说不要再花那个钱哦，拿一个小板凳去拿上面，以后那个东西一定放到过期。真的，尤其因为我们这一户是长辈，像你看很多影片啊，长辈为了拿那个高的，拿那个什么完全没有靠背的，或是高度不符合的，你一个没站好，或是下来踩不稳，那个下去都不得了，那个付出的代价太多。对，来，这时候我要出动，为什么这么迷你？那它尺寸大概多少？给大家参考哈。你知道我才40公分宽。对，所以通常这个都是小柜子在用，好，可以用到这上面的一个空间。对，到这上面你里面根本就拿不到，一定要加椅子的啦。对啊。哦，好，现在有这种东西，不错。我们现在来到后阳台，很多人都忽略这个区域。事实上，它是要花钱，而且要么花大钱，要么专业设计师可以帮你省钱。菲尼，后阳台怎么改造？后阳台是这样，就是屋主他觉得不要再替瓷砖了，因为里面已经花了很多费用了。那他觉得说，那我们就用既有瓷砖拿去补啊什么的。所以其实有留原本的瓷砖吗？你也知道，几十年前老屋的已经是没有，那你也要不到，所以我们会去花比较多时间去找相近的。因为它老屋翻新，是不是几乎窗跟门都会全换？对，全换就会变成这里整个都会剃掉，都会剃到原本的旧的砖啊。没错，你的意思是这样，所以几乎都会换新的窗跟门啊。对，这没办法避免。对，那我们能省的就是省在这一些。所以你说这几块都是你去找20几年前的相近的，这样整片省不少钱呢。对，你知道吗？如果剃掉还有垃圾车处理费用，是对。哦，你帮这个屋主省不少。对，所以后阳台别忘了还是一笔费用，然后专业设计师就会帮你想到这一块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来去看，连这个主卧室都有这个砖的部分，还有窗怎么样改造？对，我们来去看一下。就是那个网友在讲，为什么他家门都已经换了，还是一样漏水？这个问题点到底出在哪？因为我都花钱了，你看哦，以前是不是窗户？你窗户没换的时候，是不是有 QQ 的人很多吧？很多，我最近也常听到很多屋主在跟我讨论 QQ 的。那以前呢，像我们很常拆的时候，发现，这个边边角角，如果你没拆。里面是空的耶。那如果你说水泥墙是空的，里面中间这一段，因为我们是要包框进去嘛，好，那你有可能里面这一段是空心的。那甚至有的，比如说你老旧，你的矽利康，你的矽利康就旧了，你也没有重新打。那所以每次我们在拆窗户边边，我们都会拆掉，重灌水泥，那你就是最完整的气密是最完好的。我问一个小白的问题哦，我一直没有办法想象。这个框啊，我们现在看到露出来的黑色的框，对，它事实上是有一个深度插进去水泥墙里啊。对啊，它有这么宽哦，它插进去里面这么多。对啊，所以我们还是要重新灌水泥填满啊。以前就是因为没有填满的问题，台湾又常常有地震嘛，那你比如说你水是不是会往缝隙钻？那你刚好是迎风面，那你就会慢慢的有里面的漏水跟。尤其是台风天，大家最容易听到钻窗的时候，为什么还那么多 HU 的声音？最近台风季节，然后还有我之前还遇过旁边在喷水的也有，那是不是就是对，就是那个问题。好，现在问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：如果老屋翻新，窗你会建议要全换吗？要全换。如果它是一手从来在30-40年都没换过，建议啦，因为老屋翻新都是居住的，可能有些已经是退休的人士。对，那其实睡眠品质都不是这么好，所以你要的是。
气密嘛，还有这个隔音它好嘛，就这样子。所以变成说，你所谓全换就是要打到墙往外，往这边打，往内打，打到一个阶段，对，然后再重新用灌水泥，对，然后安装这个门窗框先对，然后再换这个窗。对，就是一整组的，但是窗要先装，所以有3件事：光一扇窗有3件事，水泥重来，框安装好，再来这个窗。对，最后才安装这个窗。好，所以跟大家分享，希望这个有帮助到大家，有收获，要把它笔记起来。菲尼，我们认识超多年，你知道那时候有一个案子，我们认识他的时候，他真的那时候超凶。那时候他帮屋主把关，你那时候业主是渐冻人，对。我们到案场要丈量地板，因为他铺设我们的地板，以及要用我们的合板脚材，我们 F0的合板脚材做装潢整个家。对，我们到现场要丈量的时候，地板的时候，我们想说我们是来到拍片现场嘛，整个天花板都是轨道，感觉非常一个神秘科技的案场。这样子也没有到神秘，没有到神秘，对，就科技比较另类的一个案场。对，然后因为渐冻人他必须要透过仪器移动的时候，就是要有一个座位，然后吊挂着，然后他用轨道的方式，可以在自己的家也畅行无阻的概念。对，因为他自己没办法走动嘛，因为都没有那个肌肉没办法使力。没错。那时候我们要进去的时候，他绷着一张脸，说。你们的材料确定是无毒的吼，你不能因为你们材料让我的屋主病情加重。你来说说看那时候的状况。没有，那时候应该是说屋主在于选材非常的仔细跟小心啊。那所以我们要确保包含胶，所以那时候我们在做一些结合，好板材来，那这个都做一些测试，也要跟他们要一些相关的报告。那所以在这个部分我们就比较严谨，就在案场，其实我没办法一直笑眯眯，因为我觉得就是我有些东西就是要大家都讲清楚啊，不然你笑笑的，人家就觉得你在开玩笑吧，这样子。其实我讲这一段是说他在10几年前就有这样的概念，然后用无毒的材料，然后全是要让甲醛量、TVOC 量完全降低，然后为了保护屋主，因为他大部分时间都在家里嘛，那我们就希望说他的家是很安全、很健康，这样子。今天太开心来看菲尼的案场。老屋翻新的专家一定有几个部分有让你学到，谢谢菲尼，分享很多专业的内容。